好，现在请旋转舞台。先开始自我介绍。大家好。总是要有一个决定的。下一对是三二一。舞台已经燃烧。现在那个两边。你们都超帅，然后发挥的也很稳。我被感染到了，很有自己的特点。我看到了你们。才是我们需要努力做到的。哪吒这个电影，对，然后你们在唱的时候我就特别的开心，也特别的激动，然后包括里面台词我也超级喜欢，然后我也想在这里对了学员迅速的下台做准备。你现在有点浮夸，你现在很浮夸啊。舞台完了再哭好吧。 Talking to the moon